台风呢，已经在中午1点登陆了台东的太麻里，而目前呢，在花东地区的风雨是比较剧烈的，而中南部地区呢，也要开始的加强戒备。要把时间交给静怡。 而首先，我们赶快从雷达回波图带你来掌握杨柳台风在稍早1点钟的时候，已经从台东的太麻里登陆了，并且在2点30分的时候，这个台风的中心位置已经走到了高雄东北东方50公里处。所以现在开始，除了花东要严加戒备之外，在嘉义以南的风雨也会越来越强。在花东部分呢，风会慢慢的小下来，但是雨还是会持续下的。而您也可以看到，其实这台风眼已经快要看不到了，但是呢，它的眼墙还是相当的厚实，所以持续会对在花东地区还有在嘉义以南带来非常强大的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多加戒备。而台风呢，在稍早经过兰屿绿岛附近海域的时候，就为兰屿绿岛掀起了17级以上的强阵风，并且在它登陆台东之后，也为在台东的市区掀起有15级的强阵风。所以提醒大家，今天放台风假在家的话，就不要出门，以保障自己的一个安全。而透过4分歌要来告诉您这个雨会怎么样来下。好，今天的降雨呢就会从东往西来扩展，在目前呢还是花东的雨下得很大的，不过慢慢的要注意了，在嘉义以南也会开始有豪雨出现。不过随着台风持续的往西来前进，好，在本岛的降雨在今天晚上之后就会慢慢的缓和下来。不过本岛的降雨缓和下来，倒是要注意的是澎湖、金门，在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可能会有局部的大雨，甚至是局部的豪雨。预估在明天的凌晨的时候，台风会从中国大陆的华南登陆，渐渐远离台湾。不过在今天一直到明天的凌晨，可以看到台风还是会持续影响台湾本岛、澎湖、金门的天气，尤其在今天此时此刻开始，就是在嘉义以南要特别留意风雨会开始增强了。因此接下来我们从分区重点带大家来掌握几个阶段。而首先在稍早的时候呢，其实台风中心的接近，所以是在花东还有在恒春风雨是最剧烈的。不过花东随着时间的过去，现在风会慢慢的小下来，但是雨还是会持续。接下来风雨最强的就会是在嘉义以南，那么接着会在澎湖会慢慢的强风豪雨，而至于在基隆北海岸、在宜兰，则是会有强阵风和间歇性的雨势。还有不断要提醒是在金门，今天天气还是相当的好，不过就从晚间开始风雨会转强，一直到明天的凌晨，金门的风雨都还是会大的。预估要到明天的白天过后，整个台风的影响才会慢慢的趋缓下来。因此风力的部分，我们来看到风力排行。好，今天风力排行风最大的地方就出现在台东的绿岛以及台东的兰屿，是17级 plus， 因为最大的测值就只能够到17级，所以是17级以上的强阵风。而随着台风杨柳在稍早1点钟的时候，从台东的太麻里登陆，也为在台东市区带来15级以上的强阵风。而其实现在呢，风在中南部也是越来越大了。我们进一步从风力市景要带您来看到。今天整个风呢，我们看到，包括在整个东半部地区，其实在宜兰也有12级的强阵风，在花莲13级。那刚刚提到的，在台东有15级强阵风，而最新在西半部沿海，像是在台南，也已经出现了11级的强阵风，在澎湖风也越来越大，目前也已经来到了13级。所以要不断的提醒大家，就是在中南部，除了在中南部的沿海之外，在中南部的内陆，接下来风也会越来越大。而普遍在今天全台各地的阵风都会来到8级以上，尤其就是在云林以南，另外还有在台东、花莲，还有在澎湖、金门可能会来到11级以上的阵风，而在绿岛、兰屿刚刚也已经观测到的有17级的阵风哦。而最后要提醒大家的就是在降雨的部分了。我们来看到日累积雨量最大的雨就出现在屏东的春日乡，已经达到了大豪雨等级。而在东南部，在屏东的雨都下得很大，接下来中南部也要提高戒备。这个东南部的雨下完之后，中南部的雨呢，大家尽量还是待在家中防台，以保卫自己的安全哦。